我爸爸是一个非常喜欢音乐的人，就吹笛子啊，就拉二胡啊，还有吹口琴，超厉害。肖云的吉他是跟他爸爸学的，那把琴就很烂，很老，少2根弦。可是那时候我人还小，就觉得那个吉他好大一个，我抱都抱不住。他14岁，他过生日，给他买了第一把属于他自己的吉他。肖云10岁那年，父母亲分开了。2002年，15岁的他跟随母亲赴澳洲求学。他爸爸虽然内心很舍不得，但是为了肖云的前途，还是忍住了内心的悲痛。我每个星期肯定必会打一个电话给我爸爸，真的是一种习惯。周末电话的约定，父女俩坚持了4年，直到一天，电话那端传来令肖云震惊的消息。就听我爸的声音就不太对，我生病很重的病，食道癌晚期。就我当时就根本上不了楼梯，我就直接就抱着电话我就开始哭。我哭完的第一句话，我说我明天要回去看我爸。一下兰州的飞机，我就直接奔医院。他们跟我们说了好几个方案，就说估计很有可能手术台都下不来，因为一定要亲属签名嘛。第一次签这样的东西，当时签的心里面就很酸。爸爸手术后，肖云飞回澳洲参加高考，以优异的成绩考上了墨尔本大学。随后，他毅然休学1年，回家照顾爸爸。就知道肖云考上墨尔本大学以后，心里非常高兴，他都几乎忘了自己在生病，深夜1点多钟了，就非要坚持去接他。我看我爸我都不认识他，特别瘦，我一直憋着，之后就在我从椅子上起来，跟我爸讲说一会儿见，我转过身以后眼泪哗就下来。照顾爸爸的日子艰辛而快乐，肖云学会了做饭，学会了为爸爸做很多事。最让他难忘的是在病床前为爸爸唱歌。肖云听见爸爸在那儿呻吟，就给爸爸唱歌。我写的那首歌就是在我爸爸不能动的时候我写的，在他临去世前4天，词曲基本上是一起做出的。爸爸听完肖云的歌，那时候已经不能动了，我只看着他的那个手，就把大拇指伸出来，表示要坚强。他就说句好几年都没见了，爸爸你手多了。我感觉他嘴角笑，那也是他最后一次笑。结果到最后他就不行了，就拉走了。我不敢相信，我当时就用我这辈子第一次，我就用了我全身最大的力量，我就在疯狂的喊，我说爸爸爸爸，我一直在喊，就顿时感觉好像我喊爸爸，没有人再可以回答我。在他离开这个世界的那一刻起，我爸爸也是永远住在我心里。现在唱这首歌给你听，想看你小小的样子，没有哭泣。谢谢大家。其实说实在的，我觉得当一个女儿来讲，我最遗憾的是没有让爸爸有机会去澳洲看一下我那边的生活。之后其实我这次回来以后，我拿到成绩的时候，我是给爸爸去上坟，爸爸2周年。就当时特别不舒服，我就觉得为什么我现在只能对着他的骨灰盒，我只能给他烧纸来跟他说这些事情，就心里面特别难过。但是我今天在这里，我还是要说，我要把这首歌送给我的爸爸，爸爸给的坚强。谢谢。好几年都没见了，
瘦多了，胡子长长多了，头发也变白了。你还记不记得以前你教我怎么弹吉他，怎么唱歌，怎么吹出好听的口琴声音？转眼一切都变了，你已经不能动了。你笑着说没什么可怕，只要自己心态好就好了。现在唱这首歌给你听，想看你小小的样子，没有哭泣，没有难过，我一直都陪着你的。爸爸，你一定要放心，我渐渐已经长大，不会再像以前那样还哭哭啼啼跟你撒娇。爸爸，你更不要担心，我会像你说的那样，不管遇到什么挫折都要坚强，坚强，我一定会坚强，带着你给的坚强。谢谢肖云带给我们的坚强。接下来走进刘惜君，